你干嘛这么忧郁？自己头屑。我经常。今天找着什么人来替我讲？他一回头的时候，我真的是受不了。到底选谁好啊？又是肖战，又是李健，又是程毅的。但大家不要忘了，还有一个大明湖畔的莫格利男孩马天宇。可要说起杨紫与马天宇的感情是爱情的话，那格局可就太小了。实际上，马天宇一直是娱乐圈里一个特殊的存在，无论是父母辈、哥哥姐姐辈，还是我们的蛋蛋后，都肯定会认识马天宇，听过马天宇的歌《该死的温柔》。但人们耳熟能详的马天宇，却是真正意义上的从未红过。《该死的温柔》很出名，但马天宇的歌里，大家好像就只记住了这么一首。马天宇人人都知道，但除了名字，大家什么都不知道。他就是出道十多年，不争不抢，可以说是一杯不冷不热的白开水。